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日2月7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关心部立桃园病院群聚感染，对正月12公布第一例个单已经要1个月。指挥中心伫昨昏开记者会，宣布病院内底2000多个员工甲环境的采检拢是阴性的，宣布危机解除啊。那后一步要开始做血清的采检，要甲规件代志自头到尾查好集成，要病院恢复正常门诊的时间，即马可能要等到过年了后。部立桃园病院外口透早出现袂少排队的人阵，拢是要做采检的。部立桃园病院清零计划，初是展开第2阶段血清的采检。部立桃园病院标出群聚感染了后，最近进行核酸检测，也有血清抗体的检验。目前已经有2000多个病院员工核酸检测，也有环境的采检是阴性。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表示，部立桃园病院危机已经解除。波涛这事件应该是说危机已经解除了，那需要在我们整体在这个血清的检验能够知道的更清楚。那这个事件才算告一段落。前期指挥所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说要做一个指挥中心跟部桃之间的这个桥梁，要正确的传达指挥中心的讯息的政策，那并且落实来执行。前进指挥所进驻部立桃园病院经过20多天，总算完成任务。外头看对抗疫情的过程，王必成表示，任务分做3个阶段，包括降低感染风险、扩大科例居家隔离的人、病房改造1人1间，一直到专业的体检，确定人员也有环境拢安全。即马部立桃园病院事件转好，指挥中心嘛宣布，为初7饭点开始取消院内员工，也有为1月7日开始去部立桃园病院门诊，也有急诊的患者健保卡的注记。针对部立桃园病院标出群聚感染，院长齐英来甲民众行礼回息礼。是我们的部桃的这个院内感染造成我们20人的确诊，4000多人的这个接触者的隔离引起社会的恐慌我这边呢，代表桃园医院呢，向社会大众来致歉。我想，只要在防疫安全的情况底下，到桃园来，基本上是跟台湾其他地方一样的。这个所谓的避桃令，这个说法，那这个是完全没有必要的。桃园市长郑文灿强调讲，桃园不是疫区，疫情拢伫控制的范围内底。检查真侪社区的行踪，嘛无摊开或者是造成社区不明的感染。也若部立桃园病院当时会当恢复探病、甲门诊等等正常营运。指挥中心表示，按算爱等到新正了后。另外，等疫情较缓和，嘛会针对封闭医疗网做全面的检讨。记者综合报道。这礼拜特别休过年出门行村嘛爱做好防疫措施。疫情指挥中心是宣布讲要启动景点人数的管制，伫台北市的部分是过年之前会开始启用，桃园的部分是已经启用也毋过若亲像是受桃园病院的牵连，去桃园的人无介济，昨昏有20个景点拢是到安全的车顶。今年过年有7天的连假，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进前已经宣布启动景点总量的管制，为了防范人伤多，台北市政府研究统整各局处系统，设置景点灯号警示系统，有加过年前上线。原则上不会用人力啦，因为我们有 CCTV， 其实我们可能从道路上面的动线就可以知道，只是说现在要不要做到，比如说动物园的门口的即时影像，这个部分其实本来就有，只是我们现在要资讯局做一个连线。桃园进前有便衣互相烧的事件，唔敢大意，已经提前重新启动景点人员警示灯号，拜六20个景点拢维持在安全的清晰的灯号。过年是不是大家拢有出来行村？即阵也难以预测，不过已经请相关单位来整备，一旦到红灯，随时出动加强来管制。伫去年的4月连假，台南的景点因为1968 App 半暝拢警示人真多，引发批评。市长黄伟哲表示，经过1年的运作了后，应该是不会再出现景点有这情况发生。因为阿飘还没出现之前，中央就已经停止了所以也没有阿飘出现了。所以说，基本上这个运作就是越来越磨合，就越圆融。目前为止，它规范的这几个地方，我们都密切的配合。另外，烟火季开始虽然台北内湖也烟季、阳明山花季划停，取消实体活动。不过，台北市政府也经由面册直播，并且设置巡回联调情报站，公告现场情况。而全台湾烟火分布上快，新北市也推出线上赏烟火，网站每礼拜更新回放，让爱看烟火、一个烦恼互相烧为民众会用伫厝欣赏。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东北季风增强，北部、东北部天气会略略转凉，嘛会落雨。咱来看温度，
今日伫基隆北海岸宜兰爱细日有局部大雨，中南部同款是温暖的好天，也毋过日时暗时温差较大。明仔载天气甲今仔日差不多，也毋过小过年暝甲过年暗有低压的方面会通过，所以各地落雨机会拢会变悬，而且有可能会上大雨，但雷公透强阵风，天气变化较大，所以伫海面上风影嘛较大。另外，伫金门、马祖到大鹏影响能见度，所以要回乡过年的乡亲爱斟酌航班甲船班的资讯。来关心喜马拉雅山冰河测测是放弃落落去河里做大水，大水冲害印度一座水坝、桥梁甲道路，上无已经有9个人过身，超过140个人失踪，住伫水尾的民众嘛赶紧互撤离。救援人员将含伫落雨梅当中的受困者出来救起来，不过这10人阁以真含失去平衡的动作倒入去。冰河放弃的时阵，伊拄甲其他11个工作人员伫嘉里根发发电厂泵坑内底施工，10个工作人员拢互人救出来。बहुत सारे पता नहीं चल पा रहा है कि लोग कोई टनल के अंदर शायद वो कर रहे हुए。喜马拉雅山南达维德冰川测试向转去，引起阿勒格嫩达河甲道里根加河大水，冲破印度境内水利发电大坝，路桥拢被冲下去，佮继续冲向河道边的传路。जैसे ही 5 मिनट बाद ऐसा ही मंजर आया जैसे कोई बॉलीवुड का मूवी का 50-60 से 100 लोग ऐसे भागे लेकिन नहीं बच पाए वो सीधा नदी में समा गए और आपदा में समा गए। 大水造成死伤失踪，印度政府设备展开搜救。देखिए अनुमान के तहत मिसिंग 125 के आसपास हो सकते हैं, ज्यादा भी हो सकते हैं क्योंकि अभी जो कंपनी के लोग हैं वो भी अभी कुछ बता पाने में एकदम अभी सब लोग रेस्क्यू में लगे हुए हैं। 阿勒格嫩达河的里斯干纳水利发电厂被毁，道里根加发电厂受损，附近村民已经撤离。公司新闻黄云林编辑。甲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咱先来看《澎湖日报》。宜兰罗东的公正派出所一个姓陈的警察，那亲像是因为派出贷款，佮去跋缴欠缴，竟然利用民众对警察的信任去骗钱，骗77万。这姓陈的警察捌几若摆摕到警察局好人好事的表扬，即马行歹路爱互移送法办。来关心《自由时报》，为着吸引更较侪厝头家加入包租贷款，内政部即马按算来收发。提悬租金的免税额，每一间厝每个月有15000块，嘛新增加租金的收入赦免条款，就是讲税关机关袂使摕厝税的契约向厝头家去讨过去的欠税。来看联合报。中央甲地方拢伫透咧建设大众运输，也毋过根据统计，有车的人煞愈来愈侪。去年咱全台湾轿车有457000多台新挂牌，若奥多摆是有1035000多台新挂牌，创下新高纪录。全台湾汽车甲奥多摆登记总数有2297万台，所以算的，等于是咱全台湾平均一个人就有一台机车，也是汽车。来关心昨昏咱国内新增加3例境外带病入境案例，并无本土病例。另外，国内新型冠状病毒的预防射即马进度是安怎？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讲，目前咱国内已经有2间药厂在进行第2期的临床试验。陈时中嘛强调讲，伫即阵靠别人不如靠家己，咱国内有能力会当生产预防射，免去国际上甲人相争买，安尼更加重要。到货时程跟它的量。好，那当然还是优先对于就是保护整个社会的人，作为优先的一个对象。强调国产疫苗到会会优先予需要人来做。因应新冠肺炎疫情，国产疫苗已经有2间进入第2期临床的试验，不过是毋是法度会使加紧流程，也是有优先采买办法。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是安尼讲的。希望把行政程序的那种。耗费掉时间减到最低。不过，对于专家对于安全性跟有效性的要求是绝对不打折扣。那疫苗超支在人的话，对我们整个国家的一个公卫的防疫上面是不利的。但市长认为病毒一直变异，疫苗会使国产自给自足，显得特别重要，所以讲会大大扶持。
李国来新冠肺炎疫情新增加3例境外移入确诊，案例926印尼一男性，甲案例927对加拿大来台湾的本国一男性入境时有通报症状，采检了确诊。案例928美国一男性，伊家在美国就医是肺管炎，初5入境来台湾，持有登记前3天阴性报告，入境时通报症状，采检确诊，无新增加本土个案。离埔立桃园病院专案头一波血清抗体采检，有个案出现微弱信号，持续引发注意。有些试剂看起来检验是阴性的结果，那有些试剂就是有弱阳。目前我们还真的没有办法完全确定它到底是所谓的弱阳性或交叉反应。我们预计可能在隔一段时间，或例如说大概1周以后，会再做第2次的血清抗体的检测。除这以外，新冠肺炎疫苗对着变种的病毒有效性的问题，张上孙也回应指出，这阵 Novavax 初步临床的试验结果显示疫苗也袂歹防护效果。虽然有部分参与者在注射疫苗了后，伊佫互南非变种的病毒感染，不过这袂使推论疫苗无保护力。记者慈荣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即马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也搁咧传。即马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1亿例，死亡人数有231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3例，目前是927例。中国病例有89000例，香港超过1万例，伫日本超过40万例啊。目前伫全世界疫情上严重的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2700万例，印度超过1000万例，巴西是超过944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395万例，法国超过339万例。欧盟的国家即阵已经开始咧做第3款的新型冠状病毒的预防射，是牛津预防射。也毋过即马有一份研究是显示讲，这个预防射对南非的变种病毒保护力会降真济，所以即马已经赶紧咧改良。英国金融时报册6报道，南非金山大学甲牛津大学共同进行的研究显示，牛津甲阿斯特捷利康疫苗面对南非变种病毒比1351的时阵防护力明显降低。针对这点，阿斯特捷利康表示，第1甲第2阶段小规模人体试验的初期临床资料，确实显示疫苗对南非变种病毒引起的轻症防护力有限。不过，因为试验的对象大部分是少年佮健康的成年人，无法度确定疫苗对重症也佮有大院的患者的效果。不过，相信也是有防护的作用，因为这个疫苗中和抗体活性，甲其他已经证明会当预防重症的疫苗差不多。根据金融时报的报道，早期2000多个受试者当中，无人因为感染来住院或者是死亡。也若前几天牛津大学的另外一个研究显示，牛津疫苗注一筒就会当对新冠病毒产生67%的保护力。第2筒延长到12礼拜了后来做，效果会更较好。阿斯特捷利康表示，目前当咧甲牛津大学做伙改良对抗变种病毒的疫苗，会赶紧做临床试验，准备今年秋季通好交货。疫情严重的欧盟，顶个月因为供货的问题，甲阿斯特捷利康发生激烈的冲突。不过，也是伫1月底批准这支疫苗，而且最近发予成员国，加做辉瑞、莫德纳了后的第3支。法国大省收到的27万支，为7月开始由65岁以下第1线医护人员大省做。Alors, je suis pharmacien d'officine, donc c'est vrai qu'on est en contact de manière très régulière depuis 1 an avec les malades. Et maintenant qu'on fait les tests depuis déjà quelques mois, on a en plus un contact d'autant plus rapproché avec les... 法国7月通报新增加2万多人确诊，数字连续第3天有降低，住院的患者嘛有减少，医疗体系压力嘛有较小，持续扩大做疫苗是第1要紧的代志。也若意大利甲西班牙嘛小连续收到头一批的牛津疫苗，嘛会随开始做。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香港为着要阻挡变种病毒，即马要求入境香港的人爱隔离21天，而且一直强制讲爱住伫防集中检疫所，就是防疫酒店。也毋过，香港的防疫酒店，即个酒店的房间是真下，伫内底住21天会愈大愈压杂，即马嘛考验隔离者自我调适的能力。南韩州春素营养食品生理的李小姐，去年耶诞暝迄一天，有订好14天的防疫酒店，准备为日本东京机场飞去香港的时阵，向通比航空公司告知港府，将旅客隔离期延长到71天。I tried to call. I was frantically trying to call my hotel, but they wouldn't pick up the phone. And so I ended up having to make a fresh booking at another hotel, and I had to pay up front.
香港酒店隔离钱无俗，特别是人数真济菲律宾加印尼的家庭使用人来讲，雇主若是无愿意付入境隔离费，有的只好取消回国探亲的计划，若无就爱失业。为法国回来香港的特人，租一个6平大的隔离房，就要12000港票。I think Hong Kong has the most strict and severe rules maybe in the world. If I compare the rules in France and in Hong Kong, it's completely different. I would say traveling to France is less stressful than traveling to Hong Kong. 香港酒店的房间拢真下，窗仔也大部分是封死的。长期关伫真下密闭空间，可能出现爱困、爱食、悲伤、失望，或者是缺少耐心者的症状。隔离的人爱生活正常，三顿维持正常食量，保持运动，或者是做一寡家己有兴趣、欢喜的代志，亲像唱歌、弹琴，或者是读册，排解调息情绪。One thing I don't mind is it's just still too long. I think 14 days it should be enough. But however, if this can protect the people in Hong Kong, I don't mind doing it because I think if you. 公司新闻王慧文评论。来关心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去年对劳动市场造成的影响，已经比2009年金融海啸是加4倍。好消息是即马预防针已经出来呀，即马各国的经济有可能会当恢复。国际货币基金 IMF 已经甲2021年全世界的经济成长率是提悬到5.5%，不过嘛警告讲，若是疫情反复，对经济会真不利。国际货币基金 IMF 这礼拜公布更新版世界经济展望报告，将2021年经济成长率为去年10月估算的5.2%上修到5.5%。主要原因是各国疫苗拢开始做，甲美日等主要经济体扩大之关。当然，全球经济风险也是真悬，上大变数就是万一疫苗无法度挡得掉变种病毒，疫情反弹扩大。分析师预计全球 GDP 要用2年才能登去到过去的水准。不过，各种的防疫措施已经成做1930年代大萧条以来上大的就业危机。法国餐厅酒吧早伫去年10月就被判关门，面对随时可能的第三波的封城，27州南部大城尼斯这间餐厅公然违规营业，也个人真济，顾客支持店家对抗防疫区政，桌顶的钱筒啊自由乐观分担头家罚款。Il nous a projetés dans le monde normal, le monde d'avant, et ça fait vraiment plaisir. 比利时公家头毛的路易斯假是出门买物件，去的却是客户的厝违法交付服务。伊的美容沙龙已经因为防疫封锁关3个月，政府发的6000欧元补助也已经开掉了。亲像伊安尼网络地下化违规营业业者也个真济。C'est ça ou je meurs, je meurs de faim. Demain, si je ne travaille pas en extra, je dois liquider ma maison. Les réserves sont épuisées. 防疫甲生活真歹兼顾，联合国国际劳工组织发布的统计显示，2019年全球劳工的工作时数流失8.8%，相当2亿5500万份全职工作。其中，空前的1亿1000多万失业大军，甲被迫减少工时的人，规模是2009年金融危机时的4倍外，工资损失3.7兆美金。国际劳工组织的数据显示，疫情对妇女甲少年劳工冲击上大，受创上严重的产业有餐饮服务、旅馆、零售甲制造业。不过，同款看到疫苗带来希望，预计大部分的国家今年下半年会出现相对较强的经济反弹。公司新闻是会中评论。镜头来缅甸，缅甸的军方发动军事政变，人民不满发动抗争，行上街头，而且唱声讲要罢工。所以军方全切断缅甸全国的网络，这是引起民众更加不满。示威人数已经10万人。示威者伫缅甸第一大城仰光的街路抗议，以3支镜头的手势，宣示绝对袂对独裁来屈服，要求爱国政府还予民选的昂山素季政府。街路搭满便利大纸的拦拢墙，指向军方即个惹毋着世界，缅甸的人民绝对袂当平刷。警方嘛出动袂少人，伫重要的路口阻挡民众。We will protest until they release our leaders. We demand the release of the president, and we want real democracy.
We will fight until the end. 缅甸的军方采以选举有问题为理由来发动政变，逮捕是一个领袖翁山苏基、总统温敏、甲执政党全国民主联盟议员等等几啊十个人了后，反对者随伫人民车平台发起公民不服从的运动，吸引各行各业积极响应，甚至准备车平发动大规模的罢工。军方车时开始小连续切断人民车 Twitter、Instagram、WhatsApp 等等的社群甲通讯平台，车内各一个全国断网，积极阻挡示威者继续集结。虽然部分的民众透过虚拟的私人网络 VPN 闪过封锁，持续发声，不过也是受到不时大停电的阻碍。国际人权团体是小连续来谴责。几啊十个住伫泰国的缅甸民众，嘛聚集伫联合国万国的办事处外口，上三军总司令敏昂来的相片，谴责军事政变，呼吁要甲翁山苏基放出来，而且嘛甲迄天行去勇敢行路的民众声援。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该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总统拜登接受媒体访问，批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心内无民主，伊嘛预测讲未来两国的关系会竞争做激烈。来看世界卫生组织当地中国调查病毒的源头，因讲已经发现疫情是安那爆发的证据。拜三要入去中国进前，嘛召开记者会交代调查结果。来关心中国甲中欧、东欧的国家，拜三要进行高峰会，也过今年立陶宛等一寡国家的头人继续去参加，嘛互中国足下面的。其他消息，咱来关心中央银行针对4间外商银行牵涉伫咱台湾查汇率这个案提出弹劾，其中德意志银行台北分行方法上界重。有6间外商银行伫台湾的分行，为2019年7月份开始，大量受理伫台湾北京亮相的新台票远期外汇交易，一年采购的金额有到110亿的美金。中央银行测试，动处分其中4间外商银行，其中德意志银行台北分行新台票远期外汇交易，还有无本金交割新台票远期外汇交易许可直接去互废止，而且停止交易外汇相关的商品2年。也若其他3间银行嘛去互暂停办理新台票的远期外汇市场的交易，期限是2个月到9个月不等。往来客户看到银行说，他们某些业务被停办了或怎么样，那他们会不会受影响？所以我们也是要去说明，就是说，假设在银行收到处分书之前，已经承做的那些依规定承做的一些相关交易，都还是如期交割就对。专家表示，中央银行这波裁罚，等于是互涉案的外商银行暂时无法度做外汇相关的金融商品的作业，业绩一定会受到影响。至少这近20-30年来惩罚比较严重一点。对啊，停止交易的话，就是不准他以后下任何外汇相关的任意金融商品的业务嘛。所以这算是整个他这个业绩都停摆了嘛。所以是算是蛮严重的惩罚。目的就是要维持这个汇率的稳定啦。因为央行呢，在这个时间点他不希望这些不管是外商还是说本土的这些有一些涉外经营活动的厂商有一些投机的这个利差交易行为啦。专家分析，新台票最近真强势，互出口商的压力真大。中央银行裁罚的动作，目的就是为着要维持汇率的稳定。中央银行表示，这个裁罚为7月开始生效，嘛强调讲，处分书初5送到位进前，按规定承办的交易持续交割，未影响到客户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一个姓陈的旅客，伫去年7月份，伊伫台北转运站，因为涂骹有水储气、骨头断去，加当也是行动无方便。伊指控转运站一句实例拢无，佮放掉讲爱直接去告。所以，这个陈先生即马决定要告业者，要求赔偿，慢慢要求国赔，爱台北市政府负起连带责任。挂翠暗看到行李这10甫人行真紧，经过台北转运站卖票所在，涂骹有水，无看到，佮行过去，却是无细里骨倒，疼甲爬袂起来。经过人真好心要来甲扶，毋过等救护人员来到场了后，赶紧甲伊送病院。而指控现场无告示牌提起，业者处理的态度也真消极，一句实例拢无，甚至也讲伊若要告直接去告，所以讲真不满告站长假设的伤害。转运站的差事让我们滑倒，让我的工作上又有损失，工作能力又减损，生活起居又不方便。到目前很多行动都还不是很自然。
行路到即阵也拜拜，有当时爱靠助行去行路。当时摔着伤者以外，单线是骨头断去，骹头有开刀，一直到即阵爱定期复健，而且影响到工作行动无方便。伊讲当时捌定情1999，却只是形式的处理，即阵提起国赔，爱台北市政府公共运输处负连带责任。接后这个事情，因为我们还有立即请万大通还有这边做事情调查，那应该没有陈情人所说的拖很久的事情。我们从事发的第一天，事发的时候，每隔一段时间都会关心他的状况，但跟我们求偿了139万吧。对，那跟我们认知是确实那个差距太大。转运站讲，事发进行4分外钟，一个旅客甲滚水罐车倒，造成水流出来，也未获注意，单线是就走过去，造成摔着伤。不过在第一时间有表达关心，也随便打电话有关怀，毋是无插伊无慰问。而即摆旅客摔着伤的意外，警方伫拍官司，也针对台北转运站头一站国赔请求的案件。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咱来关心南投仁爱乡的万国水墙真水，是一个秘密景点。因过这个所在，互南投县政府列作是危险的水域。附近的土地最近，互人买起来要去停车场，搁盖牌楼，破坏自然景致。因为是违建，所以县府讲会优先去拆。大型的牌楼设伫正桥头，写着欢迎来到望国瀑布。不过大大的彩虹配着八卦甲太极。嘉宾到朋友对联，虽然强调是来到赛德克文化园区，不过也有其他原住民的同样，这款的风格让游客感觉真奇怪。个人的观点不同嘛，哈。对啊，每个观点不一样。游客讲，毋若看起来亲像宫庙的牌楼，也甲自然的景观配袂起来。而地主出面来说明，讲这是依照仁爱乡的意象来规划，也是沿用彩虹瀑布古名才打造出来。赛德克呢，也是以彩虹为主啊。赛德克的那个精神。也是以彩虹为主。南投仁爱乡的望国瀑布位在南山区上游溪谷，悬高差了20公尺，水量真大，水阁真清，看起来真壮观，吸引袂少游客来遮佚佗。而地主甲四周围的土地买来了后，进行整修规划停车场，也起这座牌楼。不过公所表示，地主无依法去申请，就属有违建。不管是私人的、公家的，都要申请杂项执照。他没有申请，就是属于违建。公所表示，顶个月已经向县府查报是违建，已经列作优先拆除的对象。而县府提醒，望国瀑布下骹暗流真多，已经列作危险的水域。若是游客也是有去耍水的行为，应依照法定观光条例第60条，处1万块以上5万块以下罚款，并且禁止活动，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做好分类、做好粪扫回收，即马伫台年，即马伫花莲河边的打卡园区，有说花莲头一座会晓自动分类塑胶干仔、饮料杯仔，也是电池仔的回收的智慧来回收的设备。回收赚到的点数，佫会使去便利商店换物件。提补特办甲歪爱的电池，花莲寿林乡和平国小的学生是真欢喜，要来试这台智慧回收设备。用过大几啊卡大卡的粪扫囊内底，即马这台机器会当自动分类，还佫会当收集点数去超商换商品，会当下人来做回收。有成就感，很有趣，可以换点数。丢在垃圾桶里面的话，有些人会乱丢，那这种的话就很方便。这是台年伫花莲和平厂打卡园区设置头一台智慧回收站。目的是要让大家重视粪扫的问题，按怎为分类、减量到再利用，亲像保特瓶会当加做环保剂等等的纺织品，生活粪扫会当代替燃料，要拿喷嘛会当加做有机肥。全世界一年生产大概4亿万吨的塑化类，低于10%是回收的，90%不是被埋就是放在海洋里面。到2030年以后，多过于鱼。这是花莲头一个智慧回收站，干那硬体的设施就要150万。外界对这款的设施，敢会当达到效果，拢真好奇。但是强调讲，传达循环再利用的环保观念才是重点，无排除未来伫其他的所在继续设站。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镜头来南投。南投信义乡的九美国小有一间教学用的布农族传统的石板厝，因为四周围无壁堵，看起来哪亲像凉亭。最近有林管处斗3工来贴柴箍来起壁堵，甲凉亭变做教室，即嘛加较好利用。
信义乡古美国小内有一间教学用的暴龙族石帮厝，原地士兵无壁倒，因为有林务局南投林管处和台大实验林管处的热心关注甲帮赞，即马通用柴块来打造厝壁。所以我们就很希望说，这一间我们的凉亭呢，可以变成一个室内的教室。我们课程的理念就是要保存我们的文化，保存我们的物种。那刚好跟林务局跟台大实验林就是保存跟发扬国产材的理念非常的一致。那所以这样的课程就有了这样子的媒合。古美国小师生和林管处的工作人员，大家做伙甲处理好的柴块一块一块为车道摸落来，传过每一人的手字，送到石帮厝，将伊搭起来，成做杂风的壁道。他们很想要恢复以往的那个家屋的感觉，也就是用我们的椴木小节的椴木呢来制作他们的墙壁。那我感觉这个还蛮有创意的哦，因为以前都是用木板在钉它的墙面，那用椴木的还是我第一次碰到，所以呢我就来这边看一下我们的现场。感觉这个是家屋呢，非常有它的传统的味道。台大实验林的水里木材利用实习工厂呢，来提供加工的技术。那未来呢，我们还会有想要推小米的富裕、木工技艺的训练班，还有各式各样的这个农艺的加工品的班。那希望呢，对于信义乡，不管是布农族也好、邹族也好，对于他们的文化传承。对于他们的创新，对于他们的通路，我们都希望能够尽一份心力。按照暴龙族的传统，厝内火若火起，查甫人厝拍蜡都会出代志，所以火永远就爱倒咧。为着维护传统，校方希望甲士兵厝壁扎起来，确保厝内火袂火起。只也因为有2大林管处斗相共，互这站文化建筑的保存是更高意义。记者综合报道。所以咱来去云林土库的乐龄学习中心是安排传承在地美食的课程，专工请老师来教大家煮好食嘛，煮出健康。甲菜切甲真油，佮放入起鼎内底炒，看起来是真好食款。这是云林土库镇的第一乐龄学习中心，这摆课程是要教大家安怎煮较健康，所以油佮有盐拢是经过控制。课程呢，就是煮一顿能够帮助老人防失智跟降低血压、血糖的简单的多谷那个蔬菜饭。然后我们就告诉他，我们平常如果料理的时候呢，就尽量的煮自己合味的，少油、少盐、少糖。除了煮健康，把传统的料理保存落来，也是这节课的重点之一。老大人提出家己真功夫，互大家拢会使食到上在地的手路菜，大家互相斗相共，气氛是真热烈。这个做法即摆少年呢，煞唔知影，唔知影咱的课程咱几啊当前都拢有这个课程啦。这主要就是讲，互这时代因过去会晓煮的物件，即摆佫传落这少年，所以传统美食的传承重要的所在是一大啦。嘿，安尼大家安尼分工合作安尼足熟悉的安尼。有啊，学着老师的撇步。感觉真热热。安怎讲？足热热的，当从安尼，大家公家咧煮足热热的咧。老大人煮饭的时，常常为着好菜较香，得加真侪调味料。希望透过这节课，互因学着安怎煮，才会当兼顾好味又健康，保持身体勇健。记者综合报道。这礼拜要过年，新正年头，真侪人会去庙寺拜拜行春求平安。因为防疫的关系，即马有供庙抢头香改做插头香，嘛规定入去庙里一定爱挂嘴罨。因为疫情的关系，上供庙拜拜的民众，不管大人也是囡仔，大家拢有挂嘴罨。为要防止疫情四界团，家己关一寡大供庙嘛拢调整过年的活动，减少民众较群。咱为着这疫情，所以咱袂当抢头香，咱就是插头香。就咱庙门嘛，照以前关起来，迄有200档的历史，咱袂使改。以往对内底开，即马对外口馆长开庙门，入来。配合政府防疫的政策，即马要入去庙内底，除了挂嘴罨，嘛爱量体温甲消毒。庙方嘛甲出入口分开，且工作人员也是用设备来管理出入。我们新引进的 AI 的热成像感温系统这个系统你只要经过去，你如果没有戴口罩的话，
它就会哔哔哔哔哔，好，会有警报声。现场我们也有准备口罩，如果说信众他自己没有戴口罩，要进入庙内，我们也会提供给他使用，然后劝导每位信众尽量保持那个社交距离，安全社交距离。县政府表示，过年期间来公庙拜拜的民众是南来北往，防疫的工作非常重要。庙方嘛强调，除了相关防疫措施，针对入庙的人数嘛会做管制，呼吁信众出入爱配合防疫，避免疫情的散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即马受疫情影响，真侪所在大型的灯柜嘛拢取消。伫南投的集集者就利用灯光，甲青色的棚空打造变做真水金色的棚空，互民众毋免落车车驶过，就当享受过年过节，欣赏灯会气氛。请启动。15火灯光闪闪烁烁，将暗时的车路装塔甲光莹莹。这是南投县集集镇的青色棚空，镇公所利用灯光打造一条金色棚空。绿色隧道变成所谓的黄金隧道，真的非常的漂亮。然后今天看到我们的乡民这么的热烈这么高兴又期待，复刻当初县长这样镇长时候的这种经典的黄金隧道，垂坠型的灯饰包括我们枫叶型的灯饰，我们星星型的灯饰，我们鲜花型的灯饰，以及这个电脑的帕灯呈现各种不同的颜色。公所利用过去捌做过的金色棚空的计划，结合各种无同款的新的灯光设计，重新搁再加入彩色棚空的路段，呈现出未输英国的美丽夜景，那互居民真怀念。配合着边仔集集线的列车，嘛会当吸引到真侪外地游客行脚到来欣赏美景。20年没有这种感觉了哈，我们填鸟爱鸟，从921地震以后，已经没有这么多居民，大家凝聚一起的时候，我实在是非常的开心。经过镇长的用心努力，还有团队的规划，那么就把绿色隧道这个灯光布置给公所500万的经费来规划，我们布置了这条绿色隧道。这条金色棚空一路串联到集集灯会会场。互民众免落车，都有通好欣赏规路的灯光，欢喜享受过年过节看灯会气氛，也通好兼顾防疫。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简介，咱来看台南白河到东山有一条香炉古道，是清朝的时白河的碧云寺拄着灾厄，回乡抱佛祖导览去东山的线路。后来是正做变做迎佛祖的路，这段历史即马嘛互选做国定民俗。庙方是甲当地国校合作，带在地囡仔行古道，传承在地的宗教文化。国学生沿这段香炉古道，行入去环境危险的深山那内，这条就是当初时碧云寺的回乡抱佛像导览的路。今摆因和在地国小合作，办这个走访古香炉的活动，带囡仔行古道，就是希望互因了解这段历史。然后咱这个文化部来甲选定做国定民俗，有伊真大的意义。最主要要互大家感念讲，咱的先人一路行来也辛苦。后代子孙唔通甲放袂记。清朝时代，碧云寺拄当任何和过厄，回乡透眉抱观音佛祖逃走，来中起碧云寺来采这身新名。这条古香路有10公里长，无好行打。这届就先规划3公里到4公里长，互学生实际来行，因计生也通体会。主动时先人抱佛像导览，千万般艰难的苦境。觉得今天走乡路可以让我们了解到文化的传承，让我们亲自感受在地的体验，觉得意义非凡。虽然很累，但是可以体会到佛祖庙跟那个走乡路的由来与古人的精神，觉得十分收获良多。点燃互囡仔追思先人的辛苦，也重新把这段有文化意义的过去捡回来咱的台湾史当中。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看过鱼港的工作权益，基隆市的鱼港职业工会伫昨昏宣布成立，这嘛是咱全台湾第2个收外籍鱼港的会来做会员的工会。拆开东南亚的球风饭，主要收外籍渔港会员的基隆市渔港职业工会正式成立。2019年的时候开始，所以我觉得也是有时候很烦，可是他们觉得我们一定要有工会可以帮我们。基隆市渔港职业工会经过2年的打拼，正式成立。
这是台湾第2个外籍渔工的工会。台湾人权促进会秘书长施义雄表示，成立工会是为着让工人会当团结起来，甲资方参详因应该有的权益。工会秘书长李美华讲，是看到真侪外籍渔工有困难，才找宜兰县渔工职业工会秘书长李丽华斗相共，做伙甲工会建起来。遇到2年前那个断桥事件的时候。他们有一些担心，就是说，工会会不会被找麻烦啊？我告诉他们说，放心好了，你们一定会面对这个问题。参加记者会，移民署甲嘉南市警察局表示，会协助渔工得到应该有的保障。我们移民署就是站在很支持的立场，那协助我们移工办理他们所应该有的一些合法证件。那我们基隆市警察局一直以来都非常关切，就是外籍移工的议题。那渔工当然也是基隆外籍移工里面非常大的一部分。寒冷冬夜里，人们在温暖被窝。歌手罗伊安唱异域之歌，描写外籍渔工的辛苦，替记者会做一个结尾。工会表示，未来重点会放伫处理外籍渔工劳资的纠纷，推出进步的政策，卖办活动，让渔工团结起来。记者郭碧君、张玉水，嘉南报道。台湾的离岸风电设施今年要开始起，也毋过是真欠工。经济部按算讲会投放出15000个亏，所以嘛伫高雄成立一个国际级的训练中心。今年拄推出相关的就业训练课程，就请真侪人去报名，嘛专工去高雄上课。校园分组爱爬梯啊，学伫高空作业，因的安全拢靠身躯顶这2条锁啊。因为未来因可能爱伫120米，差不多36悬的所在作业，摕到安全证照是上基本的。相对比较辛苦，就是体力上面会有一些有感觉啦，就是像是爬高在救援的部分。对，但是也是一个很好的体验。高雄海洋科技产业创新专区拄则成立，内底包括训练离岸风电人才的所在。技术中心甲劳动部合作，对今年开始推出4个梯次，予18到29岁民众的课程，有高空作业、落海求生等等的训练。这班12个名额，不少人专工对台北、落南来上课。我以前是专案经理。那其实以现在来讲，其实风电就是未来一个趋势很大的产业。那因为毕竟风电它接下来还有30-50年的发展。今年开始到2025年呢，国家一共有将近10到11个风场会陆续来完工。那我们所谓完工，包括从海上运输、陆地上的预组装，然后到海上面的我们叫 installation， 就是安装的阶段。那甚至到后续运维的阶段。那我们自己有预估呢，在这5年的阶段里头呢。离岸风电所需要的人才大概会有1万到15000人。政府全力推动离岸风电，真侪投资商拢是国外来的，即马真欠台湾人才，而且这个产业划出年薪100万，当然爱考虑人可能需要伫高空甲海上作业。如果你的工作场域是在海上的，再加上海事的加给、出海的加给这个部分，我相信薪资年薪加起来100万不是问题啦。我应该比较向往后勤。就是以后风机正式在运转之后，我想要在 operation 这块做，或是以后如果要拓点在亚洲不同的国家。技术中心唔但提供少年人一份，这个场所嘛提供业者和员工摕到国际证照，赶紧训练台湾在地人才，投入这个新的产业。记者陈嘉文、赖伟做高雄报道。再来世界正消息，带乡亲来看，敢知影最近伫网络顶头热门的焦点是啥？这就是美国的参议员桑德斯，伊去参加拜登的就职典礼时，人是穿西装、干领带，也毋过伊是穿甲袂输是普通的过路人共款。互媒体翕到啊，大大甲报道，水穿红。来看这个79岁古水的阿公。美国新任总统拜登就职典礼，大部分来宾拢穿甲真正式，只有捌是拜登对手79岁参议员桑德斯，伊完穿竞选时常常穿的高风衫外套，挂连手指的花纹羊毛手笼，还佫夹着蛇袋啊，看起来亲像趁参加典礼顺便到办公室摕邮件。伊这身路人阿伯装扮，一个人真孤单，坐伫观礼台的时阵，意外车座顶边上影白的老房镜头。
不止主流媒体相关报道，网友也发挥无限创意，可以登上电影《权力游戏》的铁王座，也乱入阿甘政段当中插一脚，甚至坐伫纽约空中陪建筑工人斗阵食便当，在家己意外称红，桑德斯也惊一条。You know, in Vermont, we dress. We know something about the cold, and we're not so concerned about good fashion. We want to keep warm. 桑德斯讲，伊迄双手套是佛蒙特一位老师利用回收的碰色衫所做的，伫2年外前送互伊的。趁这一条，桑德斯将相关相片做成衫只商品做义卖，结果同款得到回响。伫网络半点钟就被了了。送伊手龙的老师也阁捐出3箱手龙帮站，有人按照桑德斯羊毛加这姿势做成缩小版的羊毛红仔，放伫椅背自身拍卖，也引起真侪人抢。经过上百摆的竞标，最后以$20,300将近新台币57万卖出去。We're glad we can use my internet fame to help Vermonters in need. 桑德斯透过义卖提故乡募$180万，合新台币5000万的善款。对这位左派建筑来讲，个人清查是不是用引导流行无重要，用帮助把受疫情冲击人民才是伊上关心的代志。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辑。因为疫情，生活嘛有一寡不便，连运动选手的训练嘛有受影响。伫中亚嘅乔治亚共和国，因为疫情的关系，厨师场拢关门啊。选手为着要维持体能甲技巧，全冒险去找有积雪山药甲山坪，家己做训练。这段呢就用 GoPro 运动摄影机所翕的画面，是乔治亚共和国厨师选手埃洛西维利伫咧往回基地营甲厨师场的路年所翕的。伫咧中亚高加索山区的乔治亚，除了是俄罗斯甲西亚地区的交通要道，嘛因为地形甲天气的关系，成做厨师的景点。因为新冠病毒的疫情，嘛互厨师场到去年3月份开始，互政府以防疫下令关起来。სეზონზედაც ეგრე არის. ამოდიან დამცველებლები და რაღაც, მაგრამ შედარებით უფრო ნაკლები. თავისთავად ცხადია ჩაკეტილობაა და მაგის ხარჯზე გადაადგილებაც უჭირს ყველას და ყველაფერი და ვფიქრობ, რომ არ არის ამდენი შეზღუდვები საჭირო და უკეთესი იქნება თუ გაიხსნება ნელ-ნელა. 像埃罗西维利这款的厨师选手，更较需要厨师场保持开放，才会当进行有系统的训练。啊，毋过疫情关卡造成场地关起来，选手干会当另外找所在。这寡积雪山坡虽望无人管理，啊，毋过有一定的危险性。行道等等的自然条件嘛无符合国际标准，而且往回一抓爱$12的雪地奥多拜，都无其他的交通工具。 და სპორტსმენებს არანაირი საშუალება არ დაგვჭირდა რომ მთაზე გადაადგილებულიყავით და ერთადერთი გზა რითაც შეგვიძლია რომ ვივარჯიშავთ ეს არის სკიტური. სკიტურის მეშვეობითაც რა თქმა უნდა ფრისტაილზე ვერ ვარჯიშავთ, ამით ვახერხებთ უბრალოდ ფიზიკური ფორმის შენარჩუნებას და იმას რომ სრიალი არ დაგვავიწყდეს ესე ვთქვათ. 关键措施是到去年3月份第一波疫情就开始，除了严格限制外国人入境，乔治亚国内观光相关营业场所嘛下令关起来。 厨师场各个游客来自然嘛是同款。外电报道指出，上惊单价今年2月初，乔治亚政府才看疫情的变化，决定讲敢是要放零管制，或者是推出其他的规定。公司新闻戚家人编译。天气报你知来关心，今日东北季风增强，伫基隆北海花宜兰爱细日有局部大雨。啊，那中南部天气是真好，严格日是暗时温差较大。做伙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 北部温度上低14度，上悬23度；中部温度上低15度，上悬27度；南部温度上低17度，上悬28度；东部温度上低17度，上悬26度。 外岛的温度是12度到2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掌声顺心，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